越野车穿越沙漠，细碎的沙粒掠过脸庞，感受生命气息的另一种表达，宛如一场华丽的冒险，穿过一个又一个沙丘，张开双臂，拥抱风的自由。我印象中的沙漠，我以为一点绿植都没有，一片黄茫茫的沙子。但我们去的那个沙漠，它是会有很多草啊、树啊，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。这个也提供给了我们看到的这些羚羊啊，能有这种地方来生存，我觉得还是挺厉害的。当时坐在那个车上面，他就跟我说他是这个迪拜的舒马赫。虽然说那个风吹到脸上，沙子打到脸上，但是还是很惬意，觉得特别的自由自在。这片沙漠好像都是你的。